谢，感谢秘书，谢谢。加油！国民党加油！国民党团结！国民党胜利！国民党秘书长黄建廷为郭美秀披上战袍，在一起高喊国民党团结加油。亲民党基隆市议员郭美秀正式宣布重回国民党。记者会中，国民党秘书长黄建廷、国民党基隆市党部主委吴国胜、国民党基隆市议会党团书记长蔡旺莲、副书记长余三发、曾纪言、吕美玲等人都到场欢迎郭美秀回娘家。我刚刚有讲过，国民党跟亲民党本来就是一家人，只是时空背景的因素吧。美秀在外面这几年来也学了很多，也做了很多大家有目共睹的一些服务啦。那今天因为国民党这一次面对明年的大选，真的是一个很艰困的一个选举。那美秀呢，本来就是我们国民党的一份子，我本身也当过党代表，第十九权党代表。所以说在这个时机，我想说回来回娘家，然后尽一点微薄的一些力量，让我们台湾所有乡亲用我们的行动，然后去服务，去大家团结起来，让台湾的所有乡亲过好日子，这是最重要的。这次配享的选举看来是很轻松，其实实际上还是有艰苦的一面，也是希望大家务必一定要团结，让基隆市在市长这部分，当然我们已经执政了，是由我们谢国梁，我们市长。那在立委、在地方、在中央部分，我们还是希望我们的配享能顺利能当选，在国会替我们基隆市争取更多的福利跟建设。今天非常荣幸，也非常开心，能够来到基隆市党部来见证我们优秀地方优秀的这个美秀议员能够重返国民党这个大家庭。那美秀议员其实很早就是我们国民党的一份子啊，他还曾经担任过我们十九权的党代表。那可是最让我敬佩的是他这几十年来他的人生的这个我刚刚在跟他讲是奋斗史哈。那真的他人生的这个历练人生的这个经历也磨练让他成为一个非常能够同理心我们的民众，基层的民众。那今天在这样的时候特别是距离我们明年最重要最关键的这个选举只剩下六个月左右的时候，我们有美秀议员重新加入我们的团队，加入我们这个的大家庭一起来为2024的不管是总统或立委的选举，大家一起来努力打拼。我觉得这个是给我们注入了一股强心针。那我也相信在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之下明年的2024，不管是侯友宜，不管是林佩祥，我们在基隆都能够赢得胜选，对不对？对。从现场的气氛看来，郭美秀议员跟国民党的渊源很深，也期待重回国民党之后能够团结更多力量来帮助在地需要帮助的弱势民众。他也将全力支持总统参选人侯友宜跟国民党基隆立委参选人林佩祥来打赢选战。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